快又正式開始倒數聖誕節啦！除了身邊的一班親朋好友會同你講 Merry Christmas 之外，原來 Siri 都已經準備了一系列的廣東話句子嚟同大家過聖誕噶。唔信，等我即刻試俾你睇啦 ！Siri， 聖誕快樂！我想聖誕節快啲嚟。Siri， 你最想收到乜嘢聖誕禮物？我最希望所有人类同机械同光子都可以和平共处。光子 ，Siri， 你会送咩圣诞礼物俾我？嗯，我啱啱查过，我个名好似唔系叫做圣诞老人，所以佢唔会送圣诞礼物俾我。嗯 ，Siri， 圣诞节送咩圣诞礼物俾妈咪好？你可以试下上互联网搜寻。那裡很適合這些問題多多的小屁孩，他說我是小屁孩。 OK， Siri， 聖誕老人是不是真的？近來很忙啊，北極聖日有人問我誰乖誰壞，所以我是乖的。應該聖誕老人住哪裡？我上次探他好像住在北極，希望他未搬屋啦。但他不是住芬蘭的嗎？吼吼吼，我侦测到礼物的声音，有人排紧烟囱，你睡好啦。要大家要快啲翻去瞓觉啦，睇嚟。吼吼吼，哈嘻呵嘻呵嘻哈。